个国校开学咯。台中人口发展快速的地区，像太平国小，因为学生上多，是来起新的校舍。但是偏乡的小学是咧招募学生，所以就发展着特色的课程来招生。大楼起甲观光馆第74线成功带动太平发展，国建商已经伫北太平推出10个以上新建案，人口所及代表今仔变多，学校只好改建专用教室起新校舍。那我们新平这边会尽量在新生报到时候会尽可能增班，满足家长需求。比较都市区学校、偏乡学校是面对无同款的困境，影响学区外学生下手，推手发展特色的课程，希望学校当年拢有新的学生。都需要靠外地的人，需要体验不同的学习，才会离开他们原来的学区，到我们学校来就读。人口减少是正常现象，不过情形是愈来愈极端。要如何让区域发展平衡，当可见执政才会智慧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